3 pork. Yeah, you have to wait around 3 to 4 minutes. That's fine. Oh, okay. And then 3 chicken. You want 3 pork, 3 chicken, Yeah. total 6, right? Yeah. Okay. Much out. 30. Thank you. Oh, Now you for can you. oh, thank you so much. Right. Can I get spicy mayo on all of them? For all of them? Yes. Okay, sure. Thank you. No problem. 我上次是不是给过小的？对，这个好。又给5瓣。啊。哪家叫 Chakra， 在缅街5908新中美超市对面。查克拉。应该是5908，就在那个福天下隔壁。福天下你应该知道吧？那个福州菜。记德州吗？德州不记。德州能不能开分店？到店报我名字，找了老板报我名字打折啊！快来，关键没有帮手啊，兄弟，我也想在德州开，我在 Katy， 我房子在 Katy， 但是没人手啊。所以说回个电话。牛油果的是吧？来达拉斯，去年圣诞节的时候，有一个达拉斯来这边旅游，吃了我们蛋堡。他是在达拉斯，好像是卖那个私房的，在家做私厨的，好像是手抓海鲜。然后哦，你觉得来没吃着是吧？刀2个，肉刀1个。你要吗？2 pork. Wait 2 minutes. Okay. 上面有个风门，还得加机油的，还得空气。天开始的话，它这个风门打着以后慢慢的。那你在这儿等。要4个猪肉汉堡。好，稍等我一下啊，前面有2位。旁边这个帅哥是2个啊这刚要全部是鸡肉了，全部。 ，3个猪3个鸡，全部3没有。哦对。你得想别人说。正好3个2个4个。都把登录了吗？没事。这个美女是4个，帅哥是2个。这俩都是要猪肉是吧？